Wtedy on这个技术之后的Adobe还有Sony，就来刷一刷看到黄色的效果。那之后呢，他就到微软，在这个里面，就是发扬他这个技术。那现在呢，他这个是在网络上是被下载，就是下载。那配合我们的笔是最好的。